接下来请收看爱护生命卡通动画系列。艰辛的归途，在临近冬天的时候，牧民们总会驱赶着羊群到山坡那里进行最后一次放牧。当这里的草都枯萎后，那严冬便真的就到来了。这里的草也开始渐渐枯萎发黄了，再过几天，等这里的草不能吃了，我们也该回去准备过冬了。黑客，你是不是想家了呢？想我的弟弟阿吉了？今天早晨阿吉打来电话说他也很想你哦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你想家了，再过几天我们就回去。这时候远处的牧羊犬发出了一阵叫声，阿鹏急忙循声看去，只见羊群显得很纷乱，牧羊犬正在驱赶他们。哎呀，看来那只调皮的长角羊又准备带着他的伙伴乱跑。黑客，过去帮他们管管那些羊吧。黑客听后叫了一声，然后飞快地朝着羊群那里跑去，然后狂叫着让羊群重新恢复平静。黑客果然还是最棒的，有他帮忙，我可省下不少心啊。说着，阿鹏在小木屋门口的一把椅子上坐了下来，然后惬意地看着三只牧羊犬放着羊群。远处的黑客突然扭头朝阿鹏那里看去，他面露惊恐地看着阿鹏身后的山坡，大声狂叫着并飞快地朝小木屋这里跑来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黑客这是怎么了？哎呀，不好，落石！说着他急忙逃跑，可是却一下子被绊倒，他重重地摔倒在了地上。此时山石一下子铺天盖地地压了下来，倾泻而下的山石将阿鹏和小木屋一起掩埋了起来。黑客不顾一切地跑来，围着那堆山石发出一阵阵哀叫，他知道自己的主人阿鹏已经永远地被埋葬在这里了。怎么办？主人已经被埋在这里了，没有了主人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是啊，我们还要继续留在这里看管这些羊吗？主人原本打算过几天就带着我们和羊群回家的，现在他回不去了，我们应该替他将这些羊带回去。对对，你说的没错，阿吉还在家里等着我们呢。那我们现在就走吧，这里太危险了。嗯，主人，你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把羊群平安地带回家的。伙计们，我们出发了。天色很快便暗淡了下来，为了赶路，牧羊犬驱赶着羊群，趁着月色还有一些微光，继续往前行。然而羊群却突然停了下来。怎么回事？他们怎么不走了？哎呀，好像领头的老山羊发现了什么。哦，我们快过去看看。哎呀，牧羊犬，难道这一群羊只有这几只狗在管理？哼，不管怎样，我们已经饿很久了，今天我们可要美美的吃一顿啊。你们这些家伙给我闪开。哎呀，这个家伙还挺凶啊。那又怎样，再强大的牧羊犬我也不怕，牧羊犬永远只能充当人类的助手，没有人类和猎枪，再厉害的牧羊犬也不是我们的对手。没错，只有人类才能识破我们的计谋，没有人类我们可不会怕这些狗的。没错，我们按计划进行。说着他们三个交换了一个眼色，然后两只恶狼朝一旁跑去，
而留下来的一只则朝黑客扑了过去。你这只可恶的狼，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嘿，哎呀，快跑，你还想跑？今天你跑不了了。不用担心，我们也来帮你。就在三只狗追赶恶狼的时候，突然从羊群里传来一阵惨叫。这时候整个羊群一片骚乱，黑客大惊，他快速停住了追赶的脚步，急忙扭头查看，只见两只恶狼各叼着一只羊羔从羊群里跑了出来。不好，我们中了狼的诡计，我们快回去。天啊，可恶的狼竟然咬走了我们的羊，让羊群染上血腥是我们牧羊犬最大的耻辱，大家接下来一定要小心，可不能再让狼袭击我们的羊群了。是啊，那些狼实在太狡猾了，我们可要小心点啊。没错，我们得快点赶路，到了村子里就安全了。然而没有牧羊人的驱赶，这些羊格外的贪吃，在路上只要遇到青草都会让他们流连难舍，吃个不停。快点走，你们这些家伙不要贪吃了，要是狼再回来可就糟糕了。哎呀，不好，狼群，狼群来了。这下该怎么办啊，我们三个可不是狼群的对手。那里有一个山谷，我们赶快将羊群赶到山谷那里，只要我们能守住谷口，他们就不能伤害到这些羊了。对，现在也只能这样了，只要能熬到天亮就行了。嗯，我们赶紧把他们赶到那里去吧。就在牧羊犬把羊群快赶进山谷里时，有六只狼追赶了上来。原来那三只恶狼竟然把同伴给带来了，他们准备在严冬到来之前储备食物。不好，狼群来了，赶快进山谷。哈哈，果然有好多羊啊，我们不但能饱餐一顿，还能留下一些等到寒冬到来时吃。怎么样，我没说错吧，这群羊只有这三只牧羊犬看管，没有人类，更没有猎枪。好了，我已经等不及要大吃一顿了。他飞快地朝着羊群扑了过去，其他的狼也飞快地朝羊群扑去，羊群顿时乱成一团，几只羊惊恐地从羊群里跑了出来，其中一只一下子被恶狼咬住喉咙。不好，我们的羊又被咬死了。别管那只羊了，先保住其他的羊，赶快让他们进山谷。你们不要乱，别掉队，赶快进山谷。他指挥着羊群朝山谷里走去，而黑客则和另一只牧羊犬对抗着扑过来的恶狼。然而狼群的数量远远多于牧羊犬，他们根本没有办法阻止恶狼对羊群的侵略。当整个羊群进入山谷后，已经有几只羊被狼群咬死。你们已经咬死了那么多只羊，你们还想干什么？羊对我们来说越多越好，要知道能遇到一群没有牧羊人的羊群可是机会难得呀。寒冬马上就要来了，我们也需要储备足够的食物过冬啊。现在这个季节，死羊也不会腐烂变质，这些羊足够我们无忧无虑地度过这个寒冬。对，这些羊是我们的了，你们想活命的话就散开，否则我们连你们一起吃掉。休想，有我们在，你们就别想再伤害一只羊。少跟他们废话，我们直接攻过去就好了。可恶的家伙，你们休想得逞。你们俩守住谷口，不能轻举妄动。黑客扑过去和恶狼厮打在了一起，他勇猛机灵，一口便咬住了恶狼的后背，然后一口撕下了一大块皮肉。恶狼当下惨叫一声，黑客趁机又扑过去一口咬伤他的脚，让他又大叫一声倒地不起。这个家伙还挺厉害呀，这下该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我们按计划进行。三只狼一起朝着黑客扑去，黑客哪里是三只恶狼的对手，很快他便被恶狼咬得遍体鳞伤。
不好，黑客有危险，我们得过去帮忙。对，他根本不是那些狼的对手。不要过来，小心他们的诡计。黑客，你伤得不轻啊，怎么样了？要不要紧啊？没事的，我们就守在这里，只要我们一直坚守着，他们就没有办法。狼群发起的一次又一次的强攻都被击退，于是狡猾的狼群停止了进攻，他们开始和牧羊犬对峙起来。他们在等待时机，那五只狼显得很放松的样子，他们在谷口处悠闲地趴着，像是在休息一样。他们这是在干什么啊？怎么突然不进攻了？这帮家伙不知道又要搞什么阴谋诡计，我们可要小心才行。那五只狼饿了就去吃那几只死羊，吃完后便又回来在谷口不远处趴着。他们究竟想要干什么啊？不好，他们这是在和我们耗，等我们饿了没有力气了，他们就会发起攻击的。啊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啊？我们总不能就这样和他们一直耗在这里吧，那样的话我们会吃亏的。是啊，时间拖得越久我们就越危险，你们俩一定要守住这个谷口，我要赶回去报信，没有人类的帮助，我们根本没办法斗得过这些狼。黑客，可是你身上的伤那么重，如果他们攻击你怎么办呢？如果他们追赶我的话，我就趁机将他们引开，那时候你们就赶快带着羊群走。嗯，现在我们也只能这样做了。黑客，你可一定要小心啊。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不好，那只狗要跑了，它这是想去给人类报信，我们要快追上它。不行，万一它这是用诡计将我们引开怎么办？但如果它找来人类怎么办？你们俩赶快追上去，一定要阻止它。我们就守在这里，我倒要看看他们能坚持多久。我哥哥阿鹏应该快回来了吧？这时候突然传来了一阵抓挠门的声音，阿吉一愣，他推开门一眼看到了身上沾满血污一只前腿被咬伤的黑客。黑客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怎么会伤成这个样子？啊，你这是要我跟你走吗？黑客点了点头，然后目光朝屋子里挂着的猎枪看去。阿吉顺着黑客的眼神也朝猎枪看去，他走过去抓起猎枪，跟着黑客朝山谷跑去。山谷方向传来了几声枪响，两只牧羊犬驱赶着羊群，阿吉紧紧地抱着黑客，一起朝村子里返回。黑客，谢谢你把羊群平安带回来，也不枉费哥哥的辛苦和牺牲了。恩怨分明的猫魂。在城市里有很多流浪猫，它们可能是被主人遗弃，或是一出生就是野猫。这些流浪猫的生活非常艰辛，不但要忍受饥饿和寒冷，还得时时刻刻提防着心存恶念的人类。你快点啊，那里有香喷喷的食物，要是去晚了可就都被他们给吃完了。哎呀，我们好像真的来晚了，你看那些家伙已经开始吃了。快，我们赶快过去，说不定还能吃到一些。哎呀，不好，是人类的陷阱，我们快跑。今天不错啊，竟然一下子抓到了这两只野猫。太棒了，我们这次又能赚一笔了。天啊，这些人究竟想要做什么啊？你看那里还有一只黑猫，体型还不小呢，你先把这些猫带上车，我去把它抓来。好吧，你快点啊。小猫，过来吃美食啦，你闻闻是不是很香啊？哦，